大家好，我是卷里，今天是4月11号。昨晚睡得不太舒服，因为这个服务区在路边，往往返返的大车有很多。眼睛好像有点肿，睡的。没办法，还是要早起。美好的一天从今天开始，出发。现在11点多了，上午走的这条路全是山路，从海拔高的地方大概有3000多米了吧。我已经下来了，有点不舒服，休息一会儿。这也是金沙江吗？水的颜色怎么那么绿？这边一个铁桥。现在快12点了，到了一个小镇，吃点东西。我前面就是西昌，还有几十公里。中午吃2个饼，一个肉的，一个韭菜的，再喝一个豆浆。中午随便吃点，就这样吧。吃饱喝足，我要出发了。现在到了西昌，西昌是大凉山的首府，也是卫星发射中心。这边确实很荒凉，从小凉山到大凉山，全是高山，很穷的。堵车，堵得紧张。在大凉山这边抽烟，你还得找个小屋子，在里面蹲着抽，在外面你不能抽，抽了罚你500块，10天拘留。你敢抽吗？就昨天嘛，西昌这边又发生一场大火，所以大家在大凉山这边一定要注意防火，户外不能用火，上山不带火。在往岳西的地方走的时候，这边有一个马鞍山中桥，好巧，因为我所在的地方，我的家乡就是马鞍山市，不错，马鞍山中桥。哎呀，我原计划就住这，他又没开。那你跑那边岳西远了。你跑那个镇上，那个小镇上有那个小镇上有那个客栈。哪个小镇？就咱们回去那个镇上，叫免什么？免山。啊，对。我又在能到的免山，我说那走到这湾西，结果他就没开。那你去这边不行，这边好远，还盘山公路。没有几公里就上完了，没几公里就下坡了。哦，没几公里下坡了。行。下坡我不准备到岳西了，我准备到岳西，从这边来的，前面来10公里左右，有个叫大瑞。大瑞镇。大瑞镇啊，去那边休息是吧？镇肯定有休息。说你去哪里啊？就是重点是哪里？我走成都啊。去成都啊，我也去成都。我走成都，准备到那个大渡河金口河去看一看。然后就结束了。完了就走成都。你从哪边骑过来的？我从西昌。西昌。那还行。
那你说你不简单，这么大岁数了的。 76。啊，好，你先走吧。好，那你慢点啊，叔。啊，没事。这边海拔2600，还挺冷的。要不晚上就在这边露营。刚刚问了他们当地彝族人，我问他们这边晚上冷不冷，他们说晚上很冷。确实，我现在都感觉有点冷。他们说这个山上前几天上面还有雪，太阳一出来都化了。你说这边有多冷？这海拔也不高，3000米不到。没事没事，我带的东西去西藏还是要用，我先感受一下嘛。海拔也不算高，总得要用啊。就晚上就到这边，干了。我的帐篷搭好了，就是不知道晚上冷不冷，到时候再看吧。我呢路过一个小镇，吃了一碗抄手，还2个包子，这包子都冷了，这边吃点。这附近有个观景台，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在那个方向。观景台有点远，在那个上面，在山上面，我不去了，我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下吧。这边月溪就在下面，这山峰怎么样？好看吗？有只鸟飞过去的，月溪就在这下面。